再来看到是以邓丽君的歌曲贯穿全场的音乐剧《爱上邓丽君》，在里面有30多首她的经典歌曲，而其中主要的演员王静，她的声音本来就和邓丽君非常的相似，因此有小邓丽君的封号，整场表演让大家听得如痴如醉呢。熟悉的旋律在耳畔响起，这位声音超柔美的女生叫王静，大家都叫她小邓丽君。听见她的声音，仿佛让人感觉小邓本尊重返人间。今年是邓丽君过世第16年，音乐剧带大家回味邓丽君的细雨呢喃。华丽的舞台表演，连羽毛扇都出场了。音乐剧有着浓浓上海味，用豪华的舞台表演回味过去的美好。街小巷的我只在乎你，用大合唱的方式呈现，大批团员卖力演出，博得观众满堂彩。就算天后过世多年，但美丽的倩影和声韵永远留在大家的心中。